同学们，这一节我们开始讲佛教。我们来解释佛者觉也的意思。印度佛教传入中国以后，对中国文化也产生了巨大的影响。西方国家普遍认为佛教起源于印度，认为印度是佛教圣地。但是其实这样说呢，也会引起尼泊尔人民的不满。原始佛教的确起源于古印度，但是释迦牟尼却出生于今天的尼泊尔境内。我们都知道佛教是世界三大宗教之一，中国人结合自己的国情建立了中国化的佛教。世界其他各个国家的民族也有自己富有特色的佛教文化。那么佛教到底是什么时候传入中国的呢？公认的说法是，东汉第二个皇帝，也就是公元28年至75年啊，这个皇帝叫刘庄，他派使者呢去天竺求法求经，之后就在洛阳建了第一座佛教寺庙白马寺，从此中国有了佛僧、佛寺、佛教的开始。前一节说过了，佛教传入后也受到了儒道的影响，成为中国化的人间佛教。那么佛教在公元前后传入中国后，我们的佛教文化就跟印度的传统佛教文化有很大的不同。很多高僧求法取经后，随即就开始了佛经的翻译事业。佛教传入中国后，上至王公将相，下至平民百姓，很多人开始信奉佛教。虽然经历了不同时期的灭佛禁佛运动，但是作为中国古代人民的主要信仰之一，佛教最终还是深入到了社会各个阶层。而佛教的哲理又同儒道结合融汇，也汇入了源远流长的中华文化，成为中华文化的主流之一。尤其是大乘佛教，经过中国人民的不断实践后，世界佛教的中心也逐渐地转移到了中国，并进而传播影响到了日本、韩国、越南、新加坡以及我国的西藏等地。佛教至此成为世界性宗教，而印度佛教此后则日趋没落。在我们中国还形成了独特的禅宗文化。那佛到底是什么呢？佛就是梵文啊，布达音译佛陀的简称。小乘佛教中的佛是指对释迦牟尼的尊称，也就是世尊。前面说过啊，儒释道，释代表佛教，就是这样来的。大乘佛教中的佛是指修行圆满，达到最高智慧的人。佛教基本的道理或逻辑是什么呢？简单的说呢，佛教就是寻求解脱，达到觉悟和智慧。佛教认为世界虚无，一切为空。孙悟空的名字就跟这个有关。凡人，我们普通人，要想消除痛苦和紧张，以及突破人生的各种矛盾和障碍，就要通过修炼和悟，看透世界，放下欲望。没有欲望了，自然就没有了痛苦。而没有痛苦，人才能自由，拥有自由的心灵也就获得了觉悟和大智慧。所以说，佛者觉也。中国的禅宗也想通过这种智慧来解决人生的问题，比如美好的愿望和残酷的现实之间，生命的短暂与时间的永恒之间，
等等一系列矛盾。佛教要我们去超越这些痛苦和矛盾。这和老庄哲学很相似啊。我们不能否认，中国禅宗里有很浓厚的老庄哲学色彩。正是中国佛教对道家文化的偏爱和融合，才产生了中国的禅宗。宋代禅师说得很好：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若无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你们看，这就是人生的幸福，这不是达观的人生态度吗？如果我们领悟透了，人生的满足和快乐就这么简单。这就是中国佛教禅宗给我们的轻松的生活化的智慧。